平台去没收的，没收的还很很多。宝殿呢有四尊的观音菩萨，分别是这个送子观音啊，杨柳观音，后面有一尊聚宝观音，还有这个如意观音。那所以这棵菩提树呢是自己长出来的，明年六月应该。这个觉诚法师也会返，因为有亚洲联谊会。来，右手边。马上就。他有一尊的，我们就轮过来啊，是。那些树呢还不知道，就是说怎么样。一二三，不用麻烦，大家小心啦。
跟张大爷。